白萝卜炖，白萝卜炖，白萝卜炖，花萝卜炖。不知道大家小时候有没有玩过这个游戏？不过咱们今天不是要来玩萝卜炖，今天我们要来做一个属于我们家的眷村好味道，叫做萝卜炖，就是把萝卜、五花肉还有豆干炖在一锅，哎呀，那吃起来真的特别特别的香。现在正当季，做这一道菜特别棒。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要选用的萝卜是什么萝卜？嗯，小萝卜。小萝卜，我们通常称那个古灵精怪的小朋友叫什么？小萝卜头。小萝卜头，小萝卜头。哎，大家有没有讲过？我们前几天不是说萝卜从古至今在中国流传已久，很多故事成语都跟萝卜有关。昨天咱们讲了花心大萝卜是哪里来的，也讲了苏轼的三白。今天我们来讲讲这个小萝卜头的由来。老婆，你要不要猜猜看小萝卜头的由来从哪里来的？不晓得。小萝卜头啊，如果以中国历史上来说，它还真有点悲情的故事。因为在小萝卜头或者是萝卜头这个词，基本上是从广东、香港一带传开来，在北方很少人这么讲。那个时候广东啊，在明朝末年和清朝初年，它是一个比较开放的城市，所以它会看到很多其他国家的人。而萝卜头或小萝卜头专门讲的是日本人。那个时候日本有很多武士，大家有没有看过武士的影片？他头前面都要剃光，嗯，那个叫做半月头。嘿，半月头剃光之后，后面再绑根髻子，看起来就跟什么萝卜一样，有没有？就好像萝卜从土里面探出来，白白的，上面长了一些叶子。所以啊，就把日本人那时候日本的武士称之为萝卜头，而日本人个子特别矮，所以就把它称之为什么小萝卜头，看起来古灵精怪，还真有一套，所以就把它称之为小萝卜头。而这个词逐渐在全中国推广开来，是因为二次世界大战，也就是日本怎么样侵略中国那八年的时间，那个时候是带有一点民族情绪和气氛的。吃萝卜之前要怎么处理萝卜？削皮，先砍头、哦、先把那个萝卜头给切掉。就是因为这个样子，所以这个小萝卜头，小萝卜头因为个子矮，蛮又讨厌它，所以就在中国流传了开来。这个还真的带有那么一点点民族上面的伤感。好嘞，今天要做这道菜还是个欢乐的白萝卜炖，白萝卜炖，咱们就话不多说，今天来示范这一道我们家还有我老婆家里面常常吃非常好吃的一锅萝卜炖吧。大家好，我是玉如姐。其实这一道料理呢，我妈妈常常做，然后每次我回娘家到冬天的时候，萝卜大出的时候，她厨房常常有一锅这个，然后我就会咬着，然后坐在那边边吃边跟她聊天，所以呢超好吃，分享给大家。因为我们今天要用的主角是萝卜，但是萝卜它比较寒一些，所以我们要配这个生姜、嗯、所以一开始我们先来切新香料。姜片呢我们切一些哈、嗯、不要太多。对，那我就是这样子，这样想吃的人还咬得动那个纤维。对，再来的话我们切一点这个辣椒，这个辣椒其实就是带一点点辣气，然后配色也好看，不太辣。对，不太辣。再来我们切一些这个蒜苗，嗯，然后蒜苗啊搭配萝卜也是超香的。这个最后的时候我们就是撒在上面，像葱花的意思一样，对，要撒的撒。而且我觉得这个蒜苗配萝卜啊、嗯、还有猪肉，它有一个特殊的香味。对，好吃。其实我觉得蒜苗真的很百搭耶、嗯、而且蒜苗在吃的时候它其实它是甜的。对，而且蒜苗啊、嗯、跟香菜一起去加在那个牛肉面里面、哦、我觉得超好吃，不见得要加葱哦，就蒜苗香菜混在一起丢下去会超好吃。就是蒜苗搭香菜。对对对对对，香菜来了，香菜老婆的最爱我的最爱。好，这香菜呢我们也就是大概越切好、欸、这样子，新香料都切好了。对，最后还有两个，就是一颗八角还有两片的这个甘草、嗯、甘草的话我加进去到时候就会有一点甜甜的，其实很简单，回甘。你看这个萝卜真的超可爱的，小萝卜头，小萝卜头。然后老板娘说这个萝卜啊它的品种、嗯、它就是长这么大。对，然后再来的话呢她说很超级甜。对，那我们把它今天只算我们一颗5块钱台币哦。对，超便宜，超爽的。好，我把这个皮光看心情就好，这样削一下，因为萝卜的皮啊、嗯、特别厚。对，那我用这个比较快。对，也削得干净、嗯、你如果用刨刀的话就是要刨个两三次哦、嗯、不要那个你刨不够的时候，你吃的时候它会有一个纤维拉在那边。对，好，就不爽了，超可爱。好，这个皮我们今天也留下来做个实验。叶子我们也要留着，叶子我要来做雪里红。对对，萝卜缨子。好，皮我们要拿来炒。对，试试看。你看光削下来的皮跟这个叶子，这样就这么大盘，而且很漂亮。对，这个也可以拿去煮高汤，就跟芹菜、红萝卜、洋葱一起煮，就是西式的高汤。对，超漂亮。这个留着我们还要用。再来我们就来切萝卜咯。不对啊，
老婆，你怎么没有萝卜端？什么？我刚端完你就给我直接开始，我是玉如姐。我们小时候都很爱玩那个，在那端来端去，端到后来好像是不是已经就是不知道要端什么，我们就输了。是吗？我也不知道，我也忘了。我只觉得那是女生玩的。这个光看就很好吃，切成一圈一圈的，这种又不会烂了，又好吃。对，接着我们就切豆干。对。这个豆干我已经用那个水已经把它煮过了，煮好了再来切、嗯、啊，就是一开始。对，我们今天这个萝卜啊，嗯，买了六个30块，嗯，豆干买了7片也是30块。对，这个豆干等一下在煮的时候一定要把它中间煮到泡起来，对，才好吃，它、那个、要有孔洞吸汁，它会吸萝卜的甜味。再来，我们就来处理这个五花肉哈。对，五花肉的话，我们切大概就切这样的大小。你看这样太大了，切完以后中间再给它开一刀。我们五花肉一共买了160块，大概一斤。对，但是我们今天用一半就好了。对，两个人吃而已嘛。对，好，好切一下。所以加起来是80块，这道菜做起来全部加新香料，也就在150块一大锅啊。我光想到就觉得这一锅一定很想吃哈、哦。还可以喝热汤嘞。对，好，咱们切一会，准备上锅。现在这个水煮滚了，我们先下猪肉。这个猪肉我已经穿烫过了，嗯、穿烫过的好处就是等一下汤汁会比较干净，它才不会上面有浮沫。对，这个先下去，接着呢，豆干也给它进来了。对，豆干就是我们刚才讲的，你一定要大火给它煮到有孔洞。对，这样吸汁最好吃。对，一口咬下去好像快被烫到嘴巴的感觉，嘴巴。这个姜片下来。八角，还有这个甘草，好、哦，就是回甘。辣椒我先下两个就好了，嗯，先这样。然后接着我们来调味道了，我稍微先转小一点点哈。其实味道很单纯、啊、很干净，对，吃原味了，特好吃。这连汤都可以喝哦，嗯、加一些酱油，酱油，米酒去腥的哈、嗯，一些加料酒也可以。对。再来的话就是这个盐，因为这咸度一定会不够，好，我们先加这样子，最后我们再调整。对，当菜吃加咸点，当汤喝就加淡点。盐巴不是糖，糖我们先加一点，因为刚才已经有甘草了。嗯，然后一点点的这个是味精，一点点就好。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哈，胡椒粉。哇、嗯，然后这个我们就把它开大火咯。冬天吃上这一锅心情多好。对，开大火，等一下我们把它盖子盖起来。好嘞。这个时候把盖子盖起来。嗯。好，那个火呢，我们转这样子，盖住哦，那个豆干它才会蓬起来。等一下，老婆、嗯、你是不是忘了加什么？萝卜吗？啊。这个要晚一点再放，先把肉煮软，煮软了以后我们再，因为这个萝卜不能煮太久，煮太久软锅锅很难吃。不好吃。对，好，先把肉煮软。好。煮了20多分钟，满屋子都是这个的香味。对，就很单纯，可是很香哎。对，你看像这个豆干有没有、嗯？有，它就都变得肥肥的了，有没有？每个变胖了，肥肥的啊，都吸了很多的汤汁了。啊，其实没有萝卜就很香了。对，可是啊，大家加了萝卜啊，更甜，更好吃，因为那个萝卜的甜味全部都会跑到汤里面去。这是我们家的吃法啊，都不会把萝卜一开始就放下去给它炖得烂烂的。对。我觉得这种太软不好吃。对对对，甜甜的，中间保留点那个萝卜的甜味最好吃。嗯，现在就是再把它烧滚哈。好，现在滚了以后，再给它盖起来，大约再煮个10分钟左右。好，火稍微再转中火。对，就完成了。嗯，哇，超香无比。超香，现在已经差不多好了哦。好，那我们现在呢，就把这个辣椒加一点蒜苗、香菜。哇，准备试吃，熄火，煮锅，抗通膨，150块上大菜。你看这我们两个吃的，还有这么大一锅，尤其在现在天气凉的时候，光看到这一锅，还有整间的那个香味，真的受不了。咱们赶紧来尝尝看呢、啊，超香的。我们今天煮这个是可以连汤一起喝的哦。对，萝卜你看刚好非常完整，非常漂亮，那种小萝卜头。嗯。然后再吃一块猪肉试试看，我以为好，好好好，先来喝口汤。哇，就是那个很单纯清炖的香味。嗯，很简单哈。看起来有点颜色，但实际上口味不会太浓厚，很好喝。
我觉得最主要是萝卜的甜味已经煮到汤里面去了，超甜嘞、欸，而且肉的味道也进来了，出来了。嗯，有没有外面有颜色，中间还是肉的香味保持着、嗯，我们就是要吃这种感觉。对，哎、欸，煮这样子快一个钟头很烂啊。嗯，好吃，干净干净的。嗯，看中间，看一下，哦、真的、啊，就是要煮到这样子。嗯，吸满汤汁，那、嗯、汤汁又是清淡的，就是那个清淡的汤汁加上这个豆干的豆香味都还保留着。嗯，我这几样东西其实都很营养哎、欸，猪肉、豆干、萝卜啊，主角来了萝卜。看看萝卜这种感觉，嗯。外面有淡淡的卤汁的味道，中间就是萝卜、白萝卜的清甜味，嗯、我们都不要啊，吃起来就是非常软。甜吗？这萝卜？因为老板娘说这种小萝卜，小萝卜超甜的，哇，光看就很好吃。嗯，还有另外一个吃法，嗯，烫也好。嗯，不过这几天天气开始变凉了，萝卜又大出，我觉得大家真的可以煮一锅这个，好好吃。对。我们通常都会做一个自己的酱料，对，有没有？对，这蘸酱很简单，这玩意蘸着吃。如果你要配白饭的话，还有辣椒，然后酱油，很香。这个时候辣椒就要辣了。对，这个是会辣的辣椒。好好喝。我这样吃一锅，其实就很、嗯、要夹上一些蒜苗香香，就饱了、嗯。不用吃饭，就吃这个就好了。150块这样一弄，你看多好吃！如果家里人多，一小碗白饭，搅点汤，对哦，更好吃。张记饭团天天都有心事，冬天到了，吃点萝卜对身体好，健康又能抗通风。咱们就下回见喽，拜拜。